是金针，我是金鱼。继我们上次跟大家说到 AI 可以模拟你的声音之后呢，我们这次要来教大家善用 AI 的工具，用 AI 自制一首歌哦。AI 还可以写歌，这么厉害？没错，写歌不是要有很多创意，而且还要懂一点音乐吗？其实今天大家看完这支影片之后，就可以回去试试看，自制一首歌出来哦。就算你是音乐小白，也可以非常简单的就做出来。好，首先我们先开启 ChatGPT， 然后我们在 ChatGPT 上面呢，输入你对于这首歌的需求。比如说呢，我现在想要写的是我们节目《双金逃走》中的主题曲，所以我就给他一个指令说，哎，请帮我写一首歌。然后我们的歌曲呢是综艺节目，这个综艺节目叫《双金逃走》中的主题曲。然后节目内容我们就是包含了桃园的在地美食景点，然后各个好吃好玩的事物。然后由金针跟金鱼我们两个双搭档主持。那你在下指令的时候，最好是写得越详细越好，他就可以依据你的需求，依据你的内容去写出歌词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是 enter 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帮你生成了一串歌词。哇，而且还会有那个分段呢。对，好，还会有副歌。但是其实呢，生成出来的歌词，如果你为了要符合你的需求，你当然还是可以自己再做一些调整啦。嗯，对，有些人可能如果用这个方式去写一首歌，然后去告白等等的，我觉得就会很浪漫。它等于帮你写好了大部分，你可以修一些小小的词这样子。没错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开启了另外一个程式，这个程式叫 Suno。Suno 它就是一个可以帮你填曲的一个程式。那我们打开之后，除了登录之后呢，我们就在左手边按 Create 创造。好，我们就开始我们创作之旅啦。好，第一个呢，我们就是要先把自定模式在最上面这边先按开启，然后在下面的这个框框内要填文字的地方，把我们刚刚在 ChatGPT 上面的生成的歌词贴上来。那在下面这里有一个 Style of Music， 这里面呢就是可以去点选你要的曲风，它其实可以一直点，点到你喜欢的为止。哦，还有 Disco 哎。对，哎，有一个 J-Pop， 点太久还是点不到你要的话，你也可以自动输入。接着在 title 的部分，把自己的这首歌歌名输入上去，按下方的 create 开始创作咯。他还一次跑出两首歌给我们选呢。对，没错，其实还花几秒钟的时间，超强的，一次跑出两首歌，这样知道作曲人会不会都失业了？真的，我觉得现在 AI 的科技实在太厉害了。接着我们生成出两首歌之后，我们就来听听看喽。双金逃走中走遍每一处，不管是什么都是我。我先听到这，其实就是因为曲风很多，然后歌词也可以一直变化，所以你可以在这一个系统上面一直去修改你要的音乐、你的内容这样子，而且完全听不太出来是 AI 的声音，很像是某个什么知名歌手唱的。其实我们如果把这首歌拿出去外面播，然后不要特别说这是 AI 创作的话，应该大家都听不出来。对啊，我也觉得。那大家在使用这些程式的同时，还是要注意，因为 AI 目前的创作它不列在著作权保护法的范围之内，因此无法享有著作权法。大家在使用上面还是要特别注意哦。AI 现在真的是日新月异，大家在使用的时候要小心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